好，接下来带您看到2019台湾十大新闻中的第二名。2020大选进入倒数，即将要选出台湾第15任总统与113席立委。总统大选蓝绿局共同角逐，韩国瑜究竟会不会延续2018年九合一大选气势，或者是在国际与两岸情势因素下，让现任总统蔡英文最后得分？而在国会方面，多个小党角逐国会立法委员席次，各方势力竞争激烈，也让左右台湾未来局势的2020选战格外受到国际关注。2020总统大选三足鼎立，总统蔡英文寻求连任，韩国瑜代表国民党参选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在最后一刻宣布再次投入总统大选。现在的民进党已经有最强的团队，已经正式成型。我们只有一个目标，这个目标就是总统胜选，国会过半，让台湾继续向前走，好不好？民进党由蔡英文、赖清德宣布搭档，将绿营声势推向高点。民进党的竞选策略包括大力宣传蔡政府三年政绩，也积极布局网络社群，融入青年世代，及时澄清网络错误讯息。咱台湾人，咱的主管来向手头，在2300万人的手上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咱台湾人有自己的主管，这主管是在咱2300万人的手上。所以咱绝对会接受一国两制，大家讲对唔对？蔡英文用主权政绩牌，成功拉近与年轻族群的距离，而韩国瑜就是把竞选主轴锁定民进党施政不利，巩固死忠支持者，要重演高雄翻盘。韩国瑜在青年支持度明显落后对手，因此开出多项青年支票要争取支持，而选前一个月爆出杨慧如网军争议，也让国民党抓到机会。蔡英文总统要很明确的讲出来。网军不是打网球，网球两个人打就可以了。网军是一个军队，一个人10000块钱，如果养500个人的话，就是500万。每一个月这500万从哪里来？谁要付这笔钱？付了这个钱养了网军，他到底要什么目的？国民党最后关头紧咬网军争议，党中央下达指令，蓝营民代与候选人多次动员到行政部门抗争，不过激烈的焦土路线却擦枪走火。立委陈宜民对女警动粗，尽管事后道歉，但为时已晚。立委住进病房的一幕，更遭舆论炮轰，浪费医疗资源。国民党没有激起基本盘，还一度失血，冲击选情。怎么怀疑下踩砂石的签名吗？你是澄清踩砂石的争议吗？你跟李家芬都有签名哎。而韩国瑜身为总统候选人，从代职参选到房产砂石争议，都逐一被起底，让韩国瑜严重失分。民调数字与对手差距悬殊，韩国瑜提前盖牌，更是选举史上头一遭。为什么假民调满天飞，而不应该来问我的脸书所发表我的看法？对于假民调。一个抵制跟反制的行为。过去属于蓝营强项的两岸政策，也因为香港反送中、美中贸易战等国际因素，让绿营取得优势，使得蔡英文走出九合一选举低谷，支持度从半年前逆转，一路超越韩国瑜。而选前倒数27天，爆发蔡英文与网红合拍影片，遭对岸厂商要求下架，引发轩然大波。有评论认为，冲击力道堪称周子瑜事件2.0。抗中不缺席，激进进国会，激进进国会。各界瞩目总统大选之外，向来版面被压缩的立委选举，今年也备受关注。除了小党林立，更有声量高的政治人物参战，包括台北市长柯文哲组民众党进军国会，鸿海前董事长郭台铭也跨足政界，复制商场经验，派子弟兵参选立委，并分别插旗有党不分区名单，联手民众党和亲民党。只要跟我理念相同的啊，中华民国派，我想我会呼吁我们的选民啊，去选这一些啊，这个好的总统候选人。时代力量政治版图因此受到挤压，政党票面临被其他小党瓜分的危机。为延续国会实力，时代力量不分区名单提名小灯泡母亲王婉瑜、科技业翟本桥与环保社运人士等，期盼获得选民认同。公平正义，改变台湾。蔡英文虽然声势看涨，但期间并没有带动政党满意度，
在多次调查中，政党满意度始终由国民党保持领先，不过却在争议人物吴思怀等人名列不分区之后，国民党政党满意度开始走下坡，让绿营抓住机会喊出下架吴思怀，让国民党选情蒙上隐忧。跨越2019，台湾政坛发展可以说是充满戏剧化。2020即将到来的大选，这一战不仅攸关台湾未来政局，正当全球串联反中共集权，台湾选民如何表态，也受到国际关注。